7月28日 ,NBA 又完成了两笔交易。鹈鹕官方宣布签下了特洛伊·威廉姆斯。76人官方宣布签下了迪米特里·厄斯杰克逊。这两人共同的身份都是火箭旧将，他们都只签下了短合同。23岁的特威是2016年的落选秀，身高2米01的他上赛季为火箭打过四场比赛，一共拿下了5分4个篮板和一次助攻。同为23岁的杰克逊则是2016年的45号秀，上赛季为火箭打了12场比赛，一共拿下了8分11个篮板和4次助攻。火箭两大弃将特威和杰克逊官宣签下短合同，他们在火箭队时都很少给周琦传球，这两个人一个是锋位摇摆人，一个是后卫，他们打球最大的特点就是比较毒，缺乏整体配合的能力。别看九指霸王格林有时候也比较毒，但人家出手三分球有谱，而且配合做球的团队意识还是相当强的。而杰克逊和特威在和周琦的二队球员一起打比赛时，很少传球给内线中锋，整场比赛下来经常单干，这是他们没办法在火箭立足的关键所在。最终火箭在赛季中期就将两人双双送走。杰克逊上赛季后期为76人打了三场常规赛，这次重新签下了一份双向合同，特威则和鹈鹕签下了一年的短合同。在他们两人之前，火箭队另外一名打得比较毒的后卫马克尔布朗已经被球队裁掉，签约了海外球队。跟他们相比，今夏和周琦一起有着高光表现的46号新秀梅尔顿真的是一位优秀的天才，他不仅能自己得分，而且多次和周琦、哈腾、施泰因打出默契的配合，这才是后卫该有的样子。